那我们今天呢，来谈这个"实修"两个字，"实修”。那么，在密教里面讲起来啊，是很重视这个实修的。啊，比如这个莲华生大士啊，他的这个遗嘱，他离开这个娑婆世界的时候啊，他就讲六个字。啊，净思要重法，最后一个是实修。密教啊，可以讲起来是实修派，也可以讲啊，完全啊，它本身来讲偏重于实际上的这个行持，实际上去做的，应该是属于密教。那么我们晓得这个佛法里面呢，有讲理的，有理，有事法跟理法。所谓理法，就是讲这个佛理、佛的道理；事法是实修，是实修。这个怎么分呢？其实我们也可以讲这个啊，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例子哦。跟大家讲一下，好像我们这个营养学家，营养学家他研究啊，每一个东西啊，好像水里面含有什么东西。我们知道水是 H2O 啊，H2O，水是 H2O，那么它有两个 H，一个 O。那有时候啊，我们不一定要知道水里面含有什么东西呢。反正我们口渴了，我们喝水。讲 H2O 的，就是讲理；讲口渴喝水的，就是实修。那营养学家啊，他会这个调配食物啊，他说："哎，这个含有这个淀粉多少，这个蛋白质多少，这个油脂有多少，热能有多少，糖分有。"多少碳水化合物有多少？这个讲理的。那么实修呢？它东西一端过来，通通都下去了。啊，他根本不知道里面有什么啊，什么碳水化合物啊，蛋白质啊，脂肪啊，这个热能啊，什么东西，糖分呢、啊？他不晓得。密教本身来讲，讲实修，有时候啊，它是直接切入的。理论上的有很多人很会讲，但事实上实修没有的话是不可以的。应该讲起来，理论要知道，那么实修也知道，二者互相进行，这是个是最好的。密教里面为什么偏向实修呢？我知道最近呢、啊，这个佛教界，这个宗教，这个佛教界有所谓的这个 test 啊，考试啊，佛教大考啊，佛教大考是属于什么呢？是不是实修呢？不是实修，那个是理论，是理论。怎么说呢？好像讲啊。他会出一个题目，啊，释迦牟尼佛是几月几日生？好，我们回答啊，南传佛教未赛节是2月8号生，北传佛教大部分做4月8号生，啊，因为生日不定，啊，生日啊不晓得经过那么多久，那么久了，大家做生日就是这样子嘛。一个是做2月8号未赛节，一个是做4月8号，啊。再问呢、啊，释迦牟尼佛的 mother 啊是谁啊？他的妈妈是谁？哦，我们讲，哎呀，啊、这个摩崖夫人啊，摩崖夫人就释迦牟尼佛的。他的 father 是谁啊？他是净饭王啊，净饭王。他的阿姨是谁啊？那你就要讲啊，他的阿姨是谁？就是啊，最后出家的那位阿姨啊，啊，这大
啊，大爱哈，大敬爱，这个都是，这个就是佛学大考。佛学大考会问你这个的啊，释迦牟尼佛有几个弟子啊？他的大弟子啊，十大弟子的名字啊是什么啊？他释迦牟尼佛出生在哪里啊？南比尼园啊，他初转法轮在哪里啊？啊，在鹿野苑啊，鹿野苑，他啊，这个就问这些问题。那么好了，问了这个释迦牟尼佛，他的这个第一次传法是传什么？好，四圣地啊，就讲写四圣地。最后一次传法是什么？也是四圣地啊。他的波叶包含了什么啊？四圣地啊，这个六度啊，八正道啊，十二因缘呐、啊，啊，他的波叶的理论，通通要把它这样子讲出来。这一方面的我讲过啊，大学教授、佛学博士都会，但是他的禅定呢、啊？现在问你啊，你禅定呢、啊？开发唯识到第几啊？啊，什么禅定开发唯识到第几？他就不知道了，他就没有办法了。因为在这一方面是属于实修方面的，你自己证验了什么？你证验了这个乐吗？你证验了净光吗？你证验了空吗？你菩萨证验到第几地呀？这一方面就不是理论的了啊，这一方面就不是理论的了。这个这一方面是属于实修的部分，实修的部分，佛理啊，所以佛法分成理论的、理论的跟实修的。密教本身来讲，就是重视实修的，但是理论你要懂啊，你道理你要知道啊。你先要有理论啊，跟你讲理论了、啊、以后、啊、你自己去实修啊、哦、像那个我们每一天在修一坛法，坐在这边修一坛法，那么大家每一个出家众，他早上也要修法，日中也要修法，日落也要修法，临睡也要修法。这密宗到次第广论的啊，一天要修四坛法，要修四座，要四座。那么大家会讲说，哎，修四座啊，不得了，实在是。那么我是这样子规定的，至少你是真佛宗的弟子，你一天至少要一日一修，再忙啊也要一日一修。那么这个就是实修的部分。你修一坛法啊，修本尊，你这个就是实修的部分。那么不只是本尊法是实修的部分呢，内法也是实修的部分啊。密教四观，外法本尊，内法气脉明点啊，三观无上密，四观大圆满，这四种观顶，它的一层一层的都是依照实修的。但是你也要懂得一些理论啊，什么是释迦行啊，什么是上师相应啊，什么是本尊啊，啊，七脉明点的理论啊，你通通要知道啊。这个如何转这个五轮啊，如何开花五轮啊，如何使这个净光出现呢、啊？那么如何去融入啊？如何啊？这个运行你的气脉明点，到最后变成大圆满呢、啊？这个都是必须要理论跟实修去配合的。那么今天讲到这里 ，Om Mani Padme Hum。